今天第一个游戏就是注音联想。耶、yeah ！下一个职业来。好，先让小这个简单了。我会不会，老师，老师，十秒，老师，计时开始。老师，老师，老师，我想说，以为你叫他老师十秒，老师十秒。老，可以啊，你讲得出来，你讲得出来。劳动人，哦，劳动人很广泛，劳动人员，劳动人员广泛诶，没错。你在料理，料理做的料理调理师，料理调理师。料理调理师有这种吗？料理调理师，小听说他老祖母，好像不是职业哦。不行啊，老爸爸，你不要，你要粉丝，老粉丝，你不要这样子，你不要什么东西都加老就算职业好不好？他那个你没有给过吗？你刚刚说料理什么？料理，料理调理师啊，就料理师啊，有有那可以啊，可以，老板，你刚明就说老爸爸、老祖母之类的，不行吗？还老粉丝。你那些已经过十秒了，你讲那些时间、我先揭晓一下刚刚这个部分环节要被处罚的人哦，除了瑞婷之外，两个人都要。耶耶，好棒！来，我们来处罚，我们今天的处罚是喝什么很酸柠檬，超酸柠檬汁。我们要先喝了，我们来干个杯，干杯！祝我们越来越聪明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为什么？一二三，一二三。